大家好，我是小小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们要讲述的事件是亚奈尔山火。亚奈尔山火是在2013年6月28日，由于闪电击中，在美国亚利桑那州亚奈尔当地引发的山火。首先，我们来看一下根据该事件改编的电影《勇往直前》。埃里克，他是亚利桑那州普雷斯科特市当地的野火队队长。他接到通知，被召唤前往凤凰城附近扑灭一场山火，于是开始忙碌地准备装备。在厨房里，埃里克的妻子阿曼达已经在那里，提醒他们昨晚吵架的事情。他道歉后便出发前往山火现场。埃里克的队伍属于2级队伍，通常被称为第2梯队，意味着他们不能参与到山火前线的扑灭工作。电影中展示了他们挖掘消防线、清理植被，以防火势蔓延的场景。埃里克向一支热门队伍提供一些建议，但却被无视。他们告诉他，第2梯队最擅长的就是无所作为。不幸的是，由于忽视他的建议，导致了小镇被大火吞噬。埃里克寻求他的朋友杜安的帮助，希望能够让自己的队伍获得热门队伍的认证。他们的目标是成为美国第1支市政热门队伍，通常这一荣誉只授予州级或联邦级的队伍。与此同时，我们认识到了布兰丹，他最初被描绘为与朋友一同沉溺于滥用药物。在他沉迷时，他收到一条前女友怀孕的消息。布兰丹前往他工作的餐厅，但他拒绝了他参与孩子生活的请求。事后，布兰丹冲动地试图偷一辆吉普车上的汽车音响，结果被对面的警察逮捕。他由母亲保释出狱，回到家后，母亲告诉他不希望他回家。布兰丹前往野火队的驻地，携带着自己的简历来申请加入。一名队员认出他是同一批急救员课程的同学，知道他是个问题少年，于是劝告布兰丹离开。然而，队长埃里克还是邀请他到办公室来申请。布兰丹告诉他自己有犯罪记录，但已经保持3个月的清白。埃里克要求他参加一次即将进行的晨练，看看他能不能跟上。队伍开始跑上山，而布兰丹总是在后面。在山顶，埃里克发表了一次慷慨激昂的演讲，告诉新申请者们他们将要面对的现实。与此同时，布兰丹还没有爬上山顶，布兰丹最终还是精疲力竭地从树林中走出来，展示出自己登上山顶的照片。最后，他们录用了他。杜安为埃里克和他的队伍安排了一次热门队伍的试演。在一次扑灭大火的任务中，埃里克做出了停止火势的决定，引发了与审计员的激烈争论。尽管担心后果，埃里克坚持自己的选择，最终证明是正确的。第2天，杜安告诉他们已经通过了试演，全队欣喜若狂。他们自豪地以花岗岩山热门队自居。布兰丹也一直试图与女儿建立关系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布兰丹的前女友允许他见自己的孩子，他为自己过去的行为道歉。在一次山火扑灭任务中，埃里克的妻子阿曼达在深夜驾驶时因疲劳而发生车祸，导致车辆翻车。埃里克回家后看到车辆报废，他和阿曼达发生了激烈的争吵。他们的对话揭示了他们共同的戒毒历程，并凸显了埃里克为何会给布兰丹一个机会。在一次晚会上，布兰丹告诉杜克决定辞去消防员的工作，以便更多时间和家人在一起。他们的争执升级成一场激烈的对抗。埃里克提醒布兰丹，没有人会像他一样给予他机会。争吵后，埃里克愤怒地离开了。在回家的车上，埃里克和阿曼达也在争吵。他告诉他，他对待布兰丹的刻薄是因为自己的问题。埃里克生气地下车，离开了阿曼达。埃里克来到杜安家，告诉他，他和阿曼达的关系出了问题。通过和杜安的聊天，埃里克回到家向妻子道了歉，他们重新和好如初了。第2天，他们被召唤前往亚尼尔市的山火。埃里克在途中告诉他的助手，他打算辞去队长职务，以便更多时间陪伴家人，并开始一家之主。当他们抵达亚尼尔市的山火时，他们意识到火势比他们想象的要大。他们试图进行一次受控烧毁，但他们的计划被一个水上飞机的雾头水弄乱了。随着火势不断升级，布兰丹被分配为火情观察员，远离主队。他警告队友，火势迅速逼近，迫在眉睫。布兰丹不得不离开自己的岗位，
另一支队伍的成员帮助他远离了火灾的危险。与此同时，埃里克和他的队伍发现自己被火势包围，为了求生，他们清除了周围的植被，展开了应急遮挡器。在遮挡器下，埃里克回想起电影开头燃烧的熊的场景，火势逐渐卷土重来。布兰丹安全地躲避了危险，但他心力交瘁，通过无线电通信得知他的19名队友都在火中丧生。故事回到埃里克的家，阿曼达在谷仓里听到消息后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尖叫。妻子和家庭成员们聚集在初中学校的食堂里，焦急地等待官方消息。他们被告知有一个幸存者，但不知道是谁。布兰丹走进体育馆，妻子们看到他纷纷哭泣，因为他们知道他们的丈夫已经去世。阿曼达追赶出去，告诉布兰丹他为他的幸存感到高兴，他不应该因为自己的存活而感到内疚。好了，电影到此就结束了。该事件的导火索是因为闪电击中，加上美国西部地区遭遇极端高温，加利福尼亚、内华达、亚利桑那等多个州最高气温超过46摄氏度，加州死亡谷地区气温甚至达到53.3摄氏度，创造了20年来的最高纪录。据资料统计，此次山火共燃烧面积达到3400公顷，约51000亩，19名消防队员殉职，其中有14名年仅20多岁。此次事故成为30年来美国最大的扑火伤亡事故，也是自911恐怖袭击后美国最大一起消防队员群死群伤事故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如果你对这个话题有任何问题或想法，请务必在评论中留言，我非常期待听到你的观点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不要忘记点赞和分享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次再见。